大家支持收看福起来咧，我是综艺圈阿 Q 妹。今日节目当中，我同大家来分享一个食的东西。韩国有食的东西，大家想一下客家人。一般人食的东西有一个亲招牌、亲本人伫的，就会卤味啊，客人都会保存也着食的东西。啊，毋过头摆可能就会保存咸菜干啊、萝卜干啊、葱头干也着。啊，毋过也后生人会什么干咯？后生人后生口味可能会无买穷样，故说今日要同大家来分享。按用购字作为果干哦，细细格格来分享。今日节目底都有请到位来宾来分享哈芒果嘅调家李建议，分享建议。大家好，我是哈芒果嘅李建议，今天很高兴来这边参加录影，然后介绍我们的产品。哇，欢迎建议来到节目当中哦。阿沙下来，咱我一位来宾係佢强强嘅朋友，欢迎玉山，欢迎。大家好，我是古玉山，很高兴来这边来分享我们的产品，这样子。哦，分享两位来到节目当中来分享亚豆的产品。一开始，刚刚大家可能想讲，用唔爱翻译讲都冇标准嘛，个哈芒果，所以你讲嘛，该其实是你们的品牌名称对，啊，是的，对不对？是你们的品牌名称，不是故意客家国语。不是，它其实蛮有趣的，就是因为刚开始命名的时候啊，因为为了要让它比较可爱一点，因为刚开始出来创业的品牌是，的第一个水果是芒果，因为我们家人在种芒果的关系，所以芒果是我们的出发点。那想说，你这个出发点作为发想的话，那就是取一个谐音比较可爱一点，就叫芒狗。芒狗就是真的是狗狗的那个狗，芒狗。然后后来又因为芒狗其实这个词很多人在用，就是在聊天的时候，他们可能有发文就会写芒狗啊，就谐音嘛。对。那因为我们那时候想说，那不然做点差异化，就是我们家养那只哈士奇，就把哈士奇的哈，反正它也是狗嘛，就变成哈芒狗，就变成这个命名的。就变成很有特色的一个品牌名称，就这样子就创业了。就创业了，对。然后我想说这么刚好客家人有没有硬要这样客家国语？玉蝉是法脸汉音啊，公会六啊，对，所以就是不是故意要取这个谐音，不是，对，这是自己的品牌名称。啊，不过刚刚有讲到，一开始嘿。因为不卡你是你的亲戚有在种芒果，所以从芒果按用给购置这种水果开始来做果干。对，刚开始第一个产品，因为那时候是因为离职一段工作结束到一个段落，然后就回山上去帮家人，就算放松，然后顺便帮忙一些农务。那刚好那个时期就是采收芒果的季节。因为台湾的芒果其实现在嘎有不同的品种，其实产期算蛮长的。对，大半年都在出芒果。对，而且产地不一样，所以从南部开始会慢慢往上采收，所以从屏东开始的爱文啊开始采，然后到最后就是像我们那边台南就对。那我们那边主要是金黄。哇，对，所以其实就是因为遇到家人是刚好他们有这么大量的芒果，除了在卖鲜果之外，还可以给你拿来做果干，你才开始做果干吗？那时候其实做果干是因为我那时候回去帮忙做农务的时候，发现其实我们有很多水果，以前都是这样子啊，就是我们可能它本身表面有点瑕疵，没那么漂亮的时候，我们就是分给家人吃啊，自己就分一分，因为要不然它也不能卖，对啊，然后我就沿途送朋友吃啊，就这样子。那后来就觉得这些东西其实都是他们花心思种来的，虽然它可能稍微丑一点，或者大小颗小了一点点，没办法贩售，我觉得蛮可惜的。所以就然后把它拿来做加工品这样子。所以它也不是说对我阿姨他们多到给我，是我把它拿回来自己再做。习物精神，对，就是盼得给要得做的色嘞，要得有购置，而且其实台湾的芒果都好好吃哦，对不对？这么好吃的东西，然后如果没有办法卖到很好的价格，至少可以把它做再利用，不同的转换，所以就决定要来做果干。那你一试就试出了心得，是不是？对，就对吧？就觉得可以开始做这个。那时候其实只是好玩，想说，因为那时候在转换的过程中也没想过自己要做什么，然后只是好玩，想说把这些东西拿来再利用，然后可以让它保存，可以分给朋友吃，觉得很开心。然后刚好就有一个朋友，他今天有到现场，就是他吃完之后，他觉得，你弄得很好吃啊，为什么你不出来创业呢？你要弄个品牌啊，然后就，所以你获得很高的评价，对，然后就开始了。
到现在7年了。所以7年，按你用啥宿舍的时间，更是建议就开始有啲嘅做。去做提示眼的时间，我想加分机啊。所以就是创业已经有一点成绩了，然后2个人在共同继续来经营呀，这样私nhà。对，而且其实我觉得虽然芒果本身已经很好吃了，不过市面上黑讲你去泰国，你去菲律宾，你要的收菜，你去买他们的芒果干，其实他们的芒果干味道跟台湾很多小农自己做的果干味道是不一样的。他们感觉第一个颜色就看起来黄，还有点荧光的感觉。然后吃起来就鸡甜，跟有个这种糖精的味道。但是其实我知道，建议你的作为果干其实是不希望再多做调味的。是的。为什么？因为其实以前我很爱吃蜜饯，非常爱吃，对啊，就像台南那种，就是安平老街那种，对，那个我很爱去买。那后来是因为很好奇的是，因为我是工程师的背景，那时候就很好奇说，为什么果干一定要加糖？它不就是把水果烘干而已嘛？那我不能这样做嘛，所以后来就开始自己的尝试过程，然后就做完之后，觉得它看起来的外观是可以的。很可以啊，根本也带了呀的，我看起来我都觉得像道具耶，都超美的耶。就是现在不是有很多那种什么永生花，还会加一点果干吗？我看起来都超像拿来做花艺的耶。对啊。对啊，然后后来做完觉得看起来 OK 之后开始吃嘛，就发现其实它很好吃啊。然后它会比你吃那种有添加糖的果干或者是蜜饯啊，它会更耐吃，因为你不会额外摄取糖分，你就不会觉得口渴，你反而会一直不停的吃它。而且你刚刚有讲到，其实台湾跟芒果有很多种。那既然有这么多种的话，我很好奇你试了哪几种啊？好，因为就是地利的关系，因为我家人在种芒果嘛，所以该不会全部都有吧？我们那时候有我自己，因为我们家人是种金黄，所以金黄我有试过，然后艾文也有试过，艾文就是我们现在产品最主要在用的品种，然后还有夏雪啊、凯特啊，然后玉文、香水。然后还有海顿，7种了。土芒果也有玩过，反正就大概很多种。然后做完之后发现，还是其实我觉得现在现行的艾文是最好吃的。为什么？因为它带一点酸味，所以你吃起来不会觉得很甜很腻。所以反而还要有带一点酸味的，已经不加糖了，而且还要带一点酸味。对啊，可能我自己比较喜欢吃酸的，我觉得吃太甜的东西我会受不了。对。那我想听听看那个用啥你去甲说到你欣赏作为果干的时间，因为其实也无调味的可能像东东你说过东东蔬菜果干那个味道有一点点被洗脑了，就是会觉得好像就是果干要有那样子的调味。对，因为刚开始我认识我先生的时候，我觉得那个果干我第一次吃到的是柿子干。很特别，其实我们现在想到柿子干，我只想到柿饼。对，因为我刚认识他的时候是10月份，已经吃不到芒果了，所以那时候我是第一个吃到柿子干，我很惊艳。因为我阿婆很喜欢买那个柿饼，对，起饼啊，杏布青豆改起饼，冻豆啊，去冻好是凉啊，有讲起过来柿子做成干是什么？很惊艳，尤其是它那种。因为我们要保存，所以我们必须做成干。像它如果是半生，就是说接近快干那种程度的时候，其实吃起来是很甜美的。而且这个柿饼跟不是柿饼，这个吃的个果干同那个吃饼完全上都没有 Q 用，你唯一可以看到一点点线索，就是它上面有一点点那个柿子的那个籽的那个纹路，对。然后它是有一点像纸的那种厚薄的感觉，它其实泡泡给听听呢。对啊，是为了要控制它的口感吗？是为了让它就是我想试试看。好，没有问题。就是为了让它干燥，然后还有其实会弄成这个形状其实也是蛮多啊。因为早期我不是做这样的形状，可是你会发现就是它会大小不一的问题。对，那为了克服这个，所以它开始变成像这样的形状做，那它就比较均匀一点。对，那就会变成说还有些薄，有些厚，就像你刚刚看到一样。那时候吃柿饼就觉得很惊艳，然后后来就试着其他，
柿子，对，柿子，然后再来就芭乐，一直讲柿饼，对，芭乐，芭乐，然后还有像那个木瓜，对，这些都让我很惊，因为这在市售是买不到的，你去迪化街都是。芭乐是有调味的，加甘草粉还是盐巴糖那种，对，像木瓜这个就在市售就看不到，对，就可以切得这么薄，我就想怎么可以把它切得这么薄？它不是切起来烂烂的吗？软软的木瓜，然后就做在切豆按泡。对啊，所以其实一口是色豆按有某条蜜跟果干，你也是觉得很好吃的。就是会颠覆你的味觉，因为我就跟我们小时候一样，都吃蜜饯嘛，蜜饯，然后或者是说那种调，像比如用果酱，你吃到它的果酱，你会觉得很多客人会反映说很酸，冻酸，因为他觉得这跟我小时候吃的工厂做的，不过1995年我发现呀，师傅嘅鹽味係乜嘅味是，故所今日嘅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按用無加甜嘅果乾，上嚟家到做下嘅果乾，還有乜嘅故事，還個當中有遇到乜嘅困難哦，先休息一下，等下之後再繼續同大家來分享哦。好，歡迎大家又轉到福喜來咧，我係總演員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咩係保存食物的一種方式，啊，唔過還較空間，還個有，我覺得是很少女心的感覺。因為看到按豆法拉比波給曬，然後水果這樣一片一片的，就覺得心情很好。而且剛剛有講到，就是飲比亞的全部都會某加甜，這個是建議自己心裡面就想要這樣子做，不做多餘的調味跟添加。對啊，就是你堅持要這樣子。是的，想要說就是讓大家吃得健康啊，這是其實一開始手做本來就想要做這件事情，對啊，那只是在過程中慢慢去讓他更專注在沒有添加這件事情上面。而且其實這樣子應該是大人小孩都可以吃得很安心吧，因為沒有添加物。對，所以剛才有講到也到果乾，當到係想象唔到做在哪裡做果乾的東西，比如講剛剛講的木瓜。我小時候還有賣一種東西叫木瓜絲，其實它叫無花果，後來更正叫木瓜絲。那這個才是真正的木瓜果乾。木瓜絲我真沒印象。真的就是無花果那種一絲一絲的，也是蜜餞類的。它以前叫無花果，後來叫木瓜絲。哦，那是木瓜做的啊？我不知道，因為吃起來完全不像木瓜。對，我也不知道。這個看起來才有木瓜的樣子。我剛還一下子想說，這個是南瓜嗎？有人這樣。而且我剛一剝，它是脆的耶。是的。很多人，像我有個同事，他不喜歡吃木瓜，就是覺得木瓜軟軟、綿綿、軟軟爛爛的，他不喜歡。是的。然後我就很想拿這個給他嘗試看看。可以，因為我玩其實蠻有趣的，因為我剛好提到我第一個產品是芒果，因為芒果季的關係。那因為我們阿姨她其實整年在種的水果是木瓜，木瓜是整年採收的水果，所以當我芒果季完的時候，我就在思考我第二個要做什麼產品。所以木瓜乾、木瓜醬是我第二項產品。木瓜醬。對。對啊。先講木瓜乾。對，木瓜醬就比較特別，那就不要講。木瓜乾比較那。所以我就把它拿來做果乾。那果乾做完之後，因為我其實本來就很愛吃木瓜，所以我從來不覺得木瓜可能會有人不喜歡吃這件事情，我從來不知道，從來沒想過。對。然後後來開始賣的時候，才慢慢發現到有很多人不愛吃木瓜。對，然後我就很好奇去問他們為什麼，因為我覺得木瓜很好吃。對。有的人會說木瓜很苦啊，木瓜味道很重啊，那個味道他沒辦法接受。有的人會說木瓜的口感像你剛剛說的爛爛的。我跟你講，我同事除了爛爛的，他覺得籽很可怕。這個也可以。對啊。你用唔拿來試？對，你用唔會拿來試，做跟吃到幾都那樣。他們說啊，每個人要克服的關卡不同。總之，你就實驗出用木瓜拿來做果乾。然後我剛剛吃的結果是，我覺得
我觉得那个味道超精华的，跟木瓜跟小米，你就像木瓜牛奶在嘴巴里面的感觉。对。然后，所以后来也蛮有趣的是，我发现有很多人他不爱吃木瓜，可是他会买木瓜干。因为他说木瓜干，因为它烘干的第一个克服它的口感，然后香气闻起来也没那么浓郁，所以他就可以接受。对，好难想象我们还要生木瓜饮料熊芒干，但是我觉得真的可以来挑战，因为你看不喜欢吃的人挑战成功了嘛。对。终于这个演给听众就只有董后生，因为我觉得它味道很重哎，就是那个木瓜的香气，我就一冲丢给生木瓜牛奶 Q 油，完全就是那个感觉。对，所以米西董虫的购置它可以保留，我觉得可能也是因为跟烘干的手法有关系，所以它保留是很原始，但是却浓缩它精华的味道，然后口感是完全改变。不过对于口感完全改变，还有另外一类，这个我也觉得很可爱，这个是西瓜。西瓜给果干，而且这个西瓜还保留它原本的样子，从这个三角形的切片都底度给引，然后都亚带下跟浓西瓜浓，全部都保留了耶。这个好有趣哦，而且西瓜不是一个水分很多的食物吗？对啊，对，然后水全部就总退了呢。对啊，全部就烘干了。哦，这个会很挑战吗？这个嘛，其实我觉得还好啦，就是时间，因为烘干就是时间，那只是你要去尝试看怎么样的呈现方式，它会是你比较喜欢的样子，对啊。哇，好惊艳！所以就尝试很多种形状，然后还有切法，对。然后你最后选择保留了西瓜的那个囊皮，对不对？对。为什么？因为通常我们吃都是把它拿掉的啊。因为因为这个可以分享一下，因为我很因为我在推广就是珍惜食物这件事情，所以我一直很希望全果都可以食用的，对。所以像柠檬干嘛，它有皮，其实我会建议客人都可以直接吃掉，对吧？因为水果本来就是可以直接吃掉的，对吧？天哪！所以就把它留下来，就是尽量多留一点，让它不要那么多浪费。而且那个西瓜囊一般颜色的时间给黑某咪西耶，但是西瓜的那个囊放在果干里面，好好吃哦！也有刚刚那个这种。这个它轻甜的小米，对，用啥你真的同来分享一下，你一开始吃到西瓜跟果干的时间，两个上班还马该有同来共用一样这么惊艳吗？我会觉得这个是什么东西？为什么可以？因为我第一次吃到是红色的，因为我很喜欢吃，好想吃红色的哦。等下一次，等明年，因为它就是因为我阿姨在种西瓜，法脸嘛，然后她在种西瓜，我本来就很喜欢吃西瓜，每年都有吃不完的西瓜，结果她就说她做看看西瓜干，我也说好啊，我抱着怀疑的态度，我想说西瓜能够做什么好吃的干？对啊，我就想说西瓜到底是这么多水分，为什么可以变？然后他就开始做，然后我就一直看着机器，它就一直在慢慢蒸发，然后拿出来的时候就变这样。然后我想说，好吧，吃看看，它保留了很多的香气跟西瓜的味道，虽然它已经失去那个原本我们吃到那个沙沙的口感，对，可是它就是变得很好携带。就像我们家小朋友就很爱吃，你看连我谁都动了系列呢。一袋过一袋，我讲你摆套该要做生意呢，全部是枪哎。对啊，那在机器旁边啊，他们两个就会一直顺球让他投啊，是的，应该有，因为真的很好吃。你看刚刚这些时间，而且这样那个西瓜的饮不用落去，我觉得口感变得很丰富哎。就是西瓜果肉，它配枣糕还有给吃起来，它还有一点点像蜜饯的感觉，而且我觉得它的甜度变得很高。对，这是西瓜本身的味道哎。浓缩的概念，其实因为我是理工科的，所以我对这种东西就去研究它到底是什么意思。然后其实我们把水果的水分脱掉之后，它其实就是浓缩嘛。对，就像我们在把煮东西也是啊，就是煮到熬很久，然后水都蒸了，它就浓缩了。所以它本来体积很大，水分很多，虽然它甜度很高，对，但是你就瞬间把它变那么小。对，然后因为它的水分不进来，它的甜度、酸度、香气都会提升。
全部就浓缩在一起了。对，是的，是的。那像按斗种给购置有这么多的果干的尝试，有没有哪一些黑牙的有吃到尝试给经验底度最困难，或者是很挑战，或者是失败过很多次的？有很挑战、很困难的有，它应该就快要我是爆炸了。觉得是草莓啦，因为每年到了大概11月、12月的时候开始草莓慢慢出来。那我们就是因为草莓这种东西很脆弱，对，它一次做的时候不能够全部进去水里面洗，就冬天，要一把一把，要可能你抓1小咪，然后慢慢洗，洗好之后，然后我先生要切，那因为我先生个子比较高，他每次在切的时候就要蹲马步。琉璃台太矮，做工作台太矮了。对，然后我们就一片一片排。而且你们其实切的很细耶，就是你要切泡泡的，一堆一堆，因为它卖相必须要完整。对，所以其实一颗水果，一颗草莓，我只会取大概2、3片左右，就是中间那一块，因为它才会看出草莓的前后就不要了，然后边边就不要了，边边就把它拿来做果酱。还可以做果酱，对不对？对。所以草莓除了切很挑战，洗也很挑战啊，洗跟切都很挑战。是的，因为我们一次做不是做人家外面买1箱，我们是用斤的，没有那个一大箱一大篮的，也是很多。所以以前看到草莓会很开心，现在都不会。现在看到会害怕，想到一点一点被洗，一点一点被切，再按照一皮一皮拿一浪片的，然后都酱哎。哇！但是草莓这个果干还是有在出就对了。有，这个有特别喜欢的族群，热销，而且喜欢草莓的人会很喜欢，因为它很香，它很香。对，草莓的香气如果浓缩起来，过后要按斗种钩子，刚刚一开始是因为你的阿姨种了水果，那其他这么多水果的来源都是哪里来的？一开始的话，是因为有一些朋友会知道我在做加工品之后，他们会介绍他们自己可能周边的朋友啊，就在种水果的。像刚开始的时候，我阿姨他们在种，他们是种木瓜跟芒果嘛，然后所以，季节过在都是秋天就柿子，然后就刚好想到，以前我在工作的时候，有个师傅他们家在种柿子，在果关那边，所以柿子就是我第4个产品，在凤梨中就是第4个产品就是柿子皮，就是柿子干，对，就开始这样，然后会有人介绍火龙果也有啊，然后介绍奇异果或者是莲雾都有啊，对，然后开始就跟农夫试着去拿水果来合作，那。不过这会有一个困扰，就是因为它其实以运费的方式来说，你当然都是一大箱的话会比较划算。对。所以后来就因为我的量比较少啊，所以后来就开始，也是因为珍惜食物这个理念，我意外认识了一个水果店老板。然后他也是刚好有这个困扰，就是因为有些水果它可能放久了，它越来越久就不会有人买了。对。但一开始不好看，就不会有人再买它了。对，所以这样的水果，它放着也是丢掉。他就说，那与其在它坏掉之前，就再把它丢掉之前，就先给你处理好了。哇，对吧？所以后来就开始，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跟水果店老板合作，然后就开始爆炸性，就是很多水果开始都会有，像哈密瓜也有啊，然后。对啊，莲雾啊，然后那你就奇怪的时候，种类又开始变得很丰富啊。不过也全部都会因为食物，一下的水果，一下做的是的果子，故手延伸出要整个一连贯的改个理念都底度，还有东东内容会同大家来分享。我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再个转来。好，歡迎大家又轉到福起來咧，我係總演員阿權妹。今日嘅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呀兩公婆家到作為果乾嘅品牌，家到有7個嘅理念到底度，出題希望也到購置全部就做得盡量留意適度，冇浪費，還個冇加添，用按樣嘅理念來經營家到嘅品牌，來做家到果乾。唔過今日你不嘗試哦，今日你嘅福起。便利店，而且建議同大家來分享一下，來做果乾。其實我們一般家裡也是有機會可以來做 DIY 的，對不對？可以的，可以的。因為以我的認知來說，果乾就是把水
烘干嘛。那烘干其实有很多种，把水分除掉，其实有很多种方式。那传统的就是人家用日晒啊，那是最传统的。红枣，苗栗的红枣，我们家苗栗红枣，对。对，日晒啊，然后还有那个啊，就是现在比较多人会有烤箱啊，烤箱也可以做干燥。对，因为烤箱它的温度会把水分给烘干，所以其实烤箱也是可以拿来做干燥的，只是它温度要控制一下就好了。烤箱还有一些有什么旋风的功能？有，那个会更好，因为主要就是要靠风的流动把水分给带走。对。然后现在就是像我早期比较早期试的机器就是蔬果烘干机，它就是比较低温的烘干。对，那可是相对它因为低温，所以它时间就比较长。那所谓的低温其实大概是多少度啊？就是专业的烘干机来讲的话，一般控制的温度大概会一直在40-50左右。这个是所谓的低温烘干。然后其实低温应该是，我觉得机器设定的低温应该是在100度以下。对，因为烤箱就100度以上嘛。对，烤箱现在可能有发酵的功能的，可能有再稍微低一点点。对，可能有在这个范围里面。对，但是一般的话，可能最低的烤箱温度应该是100。对，或80到100这样子。对，所以用这样子的温度也是可以。也是可以的，你只要注意，就是你在烘干过程中你要注意的就是不要让它烤焦了，因为水分不见之后，它开始之后糖分就会焦化。所以重点要顾火就是了。就是要抓，因为每个都会有不同的经验值，所以你就要去观察，我这个东西大概可以这样做多久的时间，然后多少温度这样子。那一开始有没有什么哈简单都得作为水果品种比较简单可以做？以我自己目前做那么多果干下来，我觉得最安全、最好做的就是凤梨干。对，凤梨，然后就是切适合的厚薄度。对，就看每个人需要。可是因为厚薄度它会关系到你的干燥时间，对吧？所以一盆就要泡一久，这样泡一早，没错。所以建议是切薄一点，比较容易成功咯。会比较快速吧，应该讲比较快速。而且毕竟这是要顾火的。故说今日副一篇里点同大家来分享用烤箱咩有机味做的来配出好色的果干，然后记得先从凤梨开始尝试，好不好？简单。对，还是试试看。但是其实黑讲案件大家根本就不是像给它留来的，里面还有很多懂困难呢。这样有办法做到像我们看到这边颜色这么漂亮的，这个绝对是要用这个很好的温度啊，还有时间来控制。这样有办法做到暗浆，所以其实唔单枪有暗浆的果干，加的有含有浓厚色的果酱。刚刚有讲到，果酱也是你们的产品之一。对，果酱也是我的产品之一。对啊，然后。因为一开始做就是为了也没有受限说做什么产品啊，所以那时候果干、果酱都尝试了。那果酱因为自己也喜欢吃啊，所以也就顺势一直做，然后就到现在也是做了大概10几种果酱有了，好多种尝试过很多种，对啊，那只是后来也是留下来几个我觉得比较喜欢的。然后像今天就大概就是草莓酱。草莓酱、草莓果酱，我们刚刚讲到的，就是可能有一些系列，也是为了这个不要浪费的心情。对，这个边边就都得拿来继续拿来煮果酱。对啊，或是喂小孩吃。在当你们家小孩好幸福哦。对啊，做谁是叫做孙跳来讲啊，是凉啊，是凉啊，是凉。啊，都等一下，好可爱哦，都等一闹吧。妈妈说出真心话，很好笑。但是我觉得其实你们一整个就是很真诚的，第一个不想浪费，很单纯的想要大送古手周围果干，然后又想要做清厚色嘞，然后不添加，然后可能没吃到喂小孩吃比较安全啦，对不对？其实他们也不太担心他们摄取过多对身体来讲负担的东西，是啊，所以尽量维持它的原味，然后不浪费这件事情真的很重要。除了周得拿来做果酱之外，连我现在面头前看到呀嘞，冻浆浅绿色，像雪一样堆成一座小山，这个是柠檬盐，对，这也是不浪费的理念底下的产物。是的，怎么说呢？这个你要讲吗？哦，好啊，因为那时候我们会做柠檬盐，是因为它每次切完，就是比如说像我们做果酱，对，会要削那个柠檬皮，柠檬皮屑，柠檬皮，然后它就放在那边，然后就是它就无聊，它让你烘干。我说我就开玩笑说你是要做陈皮嘛，就烘干，它之后就放冰箱。就有一天我们去逛超市啊，我们就看到柠檬椒盐。
哦，有大品牌出的柠檬椒盐，然后我们就想说啊，那就加点用柠檬啊。那我又买了很多那个海盐，那我就想说，那我们来玩看看好了。就一玩就觉得还蛮好吃，因为它不会有胡椒味道，小朋友很喜欢。因为它很清香，对，非常清香。然后就像很适合拿来搭配牛排。是。对，然后薯条、煎的啊，薯条，然后鱼啊，煎鱼啊，因为像我很喜欢吃鱼，可是你像小时候我妈妈煎鱼都会挤柠檬，然后就会很酸，可是它又会可能又会腐哦，然后又煎鱼上面又会抹盐巴，你不觉得这样子干脆我就用柠檬盐沾着吃，这样很好吃。而且这个柠檬盐真的是一个很漂亮的颜色，也没黑隐秘啊的配藻的技术，才可以保留它们这么美丽的外观。这样像这个柠檬干，它的颜色是很青绿色的，它没有因为配藻然后变得黑黑的，没有这个不好看的外表，我就觉得很惊讶。就是要花时间来的啦，因为就是很多经验累积出来的。因为以前早期做柠檬干是会黑，因为它其实也是有经过这个过程。有，它烘酒其实会氧化，然后你再来就是你放置的不好的状况下，其实它也会慢慢氧化。氧化之后，你就会发现整个柠檬它里面都是黑的。所以像亚德按用无添加的亚德果干，其实我看你们都是用这样子的密封盒装着，对不对？而且你们很鼓励客人就是减塑的这个概念，亚德会希望台港都会带着自己的容器，希望亚德会点美低度自己装要买的量回家。是的。哦，所以其实真的是你们的核心理念就会懂熊会同台港来分享。那我有一个问题哦，如果黑共台港好，假设我带这个容器我买回家了之后，我应该要怎么保存、怎么保存会比较好呢？好，因为一般的话，我们像这样的罐子嘛，我们在取的时候它都会打开，那打开其实就会跟空气接触就会受潮，因为空气有湿气，然后有氧气，它就会氧化跟受潮。所以我会建议客人就是回去的时候啊，如果你没有立即吃完的话，你就是把它密封起来，然后放冰箱冷藏。冷藏，因为它本身就干燥，然后加上冷藏的低温，会让它氧化的速度会减缓非常非常多。黑共不用冰箱给发，差不多可以放多久？一般平常的话，如果你放冰箱半年是没有问题的。哦，冰箱之后也不用半年。那室温呢？室温的话，大概我会建议1个月把它吃完，就是不要太久。对，因为其实某嘎甜的，对，所以其实按用给果干不单枪做的大枪声，其实还有很多应用可以分享，对不对？我们来分享几个好不好？比如说还可以怎么吃呢？除了直接吃之外，除了直接吃，像我们还会泡水，变成果干水。哦，这样它会有水里面会有水果香气。对，像火龙果，它会有那个颜色。哦。像我成日我使用给我啉水啊，然后就用凤梨啦、奇异果啦，用下水就甜甜啊，给你当我啉嘛。一个人又懂酱啊，对不对？很漂亮的颜色。小朋友就得出来。用骗的。很棒，所以可以泡果干水，甚至还有蛮什么热红酒啊，就可以放那个柠檬跟柳橙啊。有啊，就是用香料啊，然后果干片啊去装饰，让那个酒的味道比较不一样。很棒，所以其实你看，某家甜的果干，单枪大枪式的空间，其实你会拿来做其他，甚至会拿来煮料理，全部就会做的嘞。可以做沙拉啊，沙拉也可以，对，很适合配坚果或者是配什么 cheese 之类的，全部就很适合。故说今日同大家来分享要两公婆家的七家嘅品牌果干果酱的品牌，韩国家的轻松又嘅黑呀，大送嘅领养同大家来分享。沈萌建议跟我们的玉婵来到节目当中，谢谢大家，谢谢。那沈萌天时机条件，观众朋友嘅舒康休息下，停欣赏来做运动哦。节目好看无啊？好看福喜來嘅天時機頭前嘅觀眾朋友，記得留影片分享出去，還個到福喜來嘅面書簽讚，還個訂閱客家天視台嘅 YouTube 頻道，還個影片記得分享出去哦。